透视易经解锁密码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禅宗说卦的实地解剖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进行，先跟大家来分享一个财星烦恼的故事。以前有一个富翁，每一天都油头革命，跟富翁的要求完全不一样的是住在隔壁专门在卖豆腐的夫妻，每一天都过得很幸福快乐，欢喜的笑声常传到富翁因家，让富翁因太太非常的心酸。有一天富翁因太太就问说，古早时代人都说人生三大苦，就是打铁、提船和磨豆腐，为什么这么善家困苦的因也会当规天笑嗨嗨呢？咱这么有钱所得到的快乐，煞比不过卖豆腐的夫妻。富翁手里面拿着一块金元宝，说我就不相信因雄雄得到这笔钱也会当笑得出来吗？后来富翁探半暝的时阵，偷偷啊将金元宝等到隔壁，结果等到隔天的下早时啊，隔壁拢无个传来笑声。原来下早啊卖豆腐的夫妻要出门的时阵，就看到落伫涂骹的金元宝。因马上就将物件担嘞，赶紧摕着金元宝转去。自从这对翁仔某发财了后，因就无愿意搁再去卖豆腐做辛苦的生意啊。而且因家嘛无搁传出来笑声，因为无代无志得到这笔的财富，因两个人另外生出真济烦恼，互因感觉更加痛苦的是，为什么天顶卖加那几个啊金元宝呢？安尼因就会当想要买啥，就会当买啥。其实咱拢是会当过无烦恼的生活，但是当欲望之火被点到以后，烦恼就会亲像海燕同一款源源不绝，进一步也会产生被欲望支配的痛苦。尤其是当咱开始计较得失，想要的物件搁较侪的时阵，咱就真歹躲过欲望的深渊啊！有钱无一定就会当快乐，但是无钱的生活嘛，无一定会真艰苦。生活的好歹，其实拢爱看咱的心，看咱是用什么的心态来看这个世界，所得到的感受当然嘛无同款。第一，先准备三个古董钱，也是一般的银夹夹。图案那边代表阳，文字那边代表阴。先调整家己的呼吸，让家己保持在一个平静的状态。然后将钱放在双手的手中心，在心中默念今仔日的月令日期，然后拜请拜请佛祖、文王甲周公，只是你想要占问的代志，会吉凶好歹。刷落来摇动手中的钱，将钱轻轻弹到桌顶，由下往上记录你拨出来的人的阴阳。当你清洗完内卦，也就是下卦的三个爻以后，爱搁再默念一摆你想要占问的代志。继续拔出三个爻，完成外卦，也就是上卦的三个爻。补充说明，月令日期相当的重要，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判断吉凶，所以请大家爱自己去查万年历也是农民历。举例说明，国历111年3月18号，它的月令日期就是壬寅年癸卯月己午日。第三，确定好日期，刷下来就要将空蒙的部分找出来。日期是由十天干加十二地支组成的，两个一组配对，一定有两个地支无配到天干，这两个地支就是空蒙。比如讲，卜卦东江是己午日。咱将天干甲地支拢配合了后，会发现戌甲亥两个地支
无对应的天干，所以是空蒙失害。第四，咱咧记录牛的饮用的时阵，爱个字以少的为主。譬如讲，三个字当中是一阳两阴，也就是一多两义，咱就爱记作少阳。如果拌出来结果是一阴两阳，也就是一义两度的话，就爱记作少阴。如果三个字的结果拢是同款的，就爱特别做记号，因为这代表有变卦。三个字拢是义，就是老阴；拢是度，就是老阳。在变卦以后，老阳的部分会变成少阴，老阴的部分会变成少阳。在装六亲之前，咱要先学会向装地基。装地基的原则真简单，就是阳卦装阳地基，阴卦装阴地基。阳卦为乾、震、坎、震；阴卦是坤、兑、离、巽。阳地基为子、寅、辰、午、申、戌；阴地基为丑、卯、子、未、酉、亥。有一点要特别注意，在装阳地基的时阵，要对顺时针的方向，因为子是乾用之数，所以要照着子、寅、辰、午、申、戌这款的顺序来装。但是在装阴地基的时阵，因为米是坤阴之数，所以爱对历时针的方向照着米、子、卯、丑、亥、酉的顺序来装。对初牛开始，顺序由下往上，每一个牛位分别代表的地基如下图。会记得咱有讲过，十二地基拢有各自代表的五行，对右下角顺时针来看，亥子为水，寅卯为木，子午为火，申酉为金，其他的丑、辰、未、戌拢是土。不如八万四千的法门来对治众生的烦恼，就好亲像一支歌，会当有非常多面向来解说众生的问题。有一位文学家捌讲过，金钱是一种真有路用的物件，但是只有在你感觉知足的时阵，财富才会带给你快乐。啊，若无钱财，除了会让你烦恼甲嫉妒以外，根本就无任何积极的意义。生活当中，处处拢爱用着钱。虽然讲钱唔是万能，但是无钱煞是万万不能。唔免讲一定爱赚大钱做首富，但是大家一定拢会希望家己的经济条件会当搁较好一点啊！唔免每一工拢为着钱的问题来烦恼甲艰苦。咱今仔就以问财运为主题，要甲大家来介绍一挂实际上发生过的案例，看是要如何透过易经的八卦推算出问题答案，以及如何将咱捌学过的解卦的技巧，实际应用伫个生活当中。这句卦是王氏要问伊投资股票敢会赚钱，咱先来讲结论。结果就是王氏会当伫股票这个投资项目顶得到财利。八卦的日期是辛卯年一二月壬申日，空蒙是出海。王氏拨到归魂卦之一的天火同人，当初牛加子牛变天风卦。细牛座亥水的官鬼月令是一米，米的五行属土，土克水，代表官鬼休囚。子是人心，心为金，金生水，这就是日来生的情形。应牛座属土的子孙，因为月令的五行甲应牛同款拢属土，所以子孙旺盛。
子孙是关心要来生车财，所以伫个求财方面，子孙会当当作是生财工具，有财源的含义。不过因为日子是生金，所以石头的子孙是湿气，因此子孙的力量会小夸减弱。既然咱是要问财运方面的问题，用心就爱看车财。天路通论这句话里面只有一个财爻，就是五爻辛金的车财。八卦的日期是一未月壬辛日，未的五行属土，土辛金，财爻旺盛，日支是辛金，这加财爻的地支以及五行拢同款，所以是壬日辛。若是伫个求财问财运的时阵，碰到财爻月来生，又个壬日辛的情形，真好。这表示财来找我，又过来生我，日日见财意思，所以又过是旺盛，又过是临日神。这代表这个车财气势非常旺，也代表目前投资的大环境对八卦的旺盛来讲，其实是真有利的。细牛代表家己，就是要问财运的旺盛。那是财来扶我、生我，当然对我的财运是有利的。若是想要财运好，就要找财爻，因为车财生官鬼。虽然咱拄则有讲过五爻生金的车财，但是因为伊无动，所以就无法度来生四爻亥水的官鬼。但是这一点嘛，未影响到五爻这个财爻本身就非常旺的属性。其实伫王氏播出来这句歌里面，也有另外一个车财。这句歌是壬辛日播的。新的五行属金，天罗同人的宫修卦是离卦，代表伊的五行属火，火克金，所以壬辛日代表六亲就是车财，车财生官鬼，壬辛日的车财直接就会当去生生牛亥水的官鬼啊。总结来讲，王氏最近的财运未歹，基本上伊所投资的股票会当予伊赚到钱。股票是属于高风险的投资方式，会当让你在一天之内就赚大钱，也会当让你一暝之间一无所有。投资股票心态非常的重要，在投入资金之前，一定要再三考虑，要想清楚才来出手，而且也要评估自身的经济条件，绝对不能因为着急要赚钱就把手里全部的钱都拿去买股票。投资上该禁忌的就是贪心，贪和贫只差一点，所以大家在投资的时候一定要谨慎。大家学易经，做人处事可安心，身体健康心安宁，投资求财必得利。做伙学易经，家庭幸福永感心，修行路上可见成。三种说卦节目后期账号42274784，号名是方法改基金会。这句卦是黄小姐想要问甲别人开店投资的问题。根据卦象的显示，当初甲黄小姐作为合股开店的人，有想要退出、要拆股的想法。最后黄小姐所投资的这间店结束营业了。八卦的日期是丁酉年一至月癸至日，空蒙是五味。黄小姐拔到六冲卦之一的雷天大壮，当三爻变雷泽鬼妹，四爻坐五火白母，月令一至的五行属火，所以是白母旺盛的情形，又加上日子贵子的五行也属火，所以细牛也有日来扶。父母代表辛劳，父母旺盛，佮加上细牛空亡，就表示自从黄小姐投资这间店了后，就非常的操心。因为伊伫咧经营这间店的过程中，愈来愈无信心，嘛唔知影这间店未来的前景。只不过是因为无想要损失遐尔济，所以黄小姐只好硬经咧继续经营。然后咱过来看应后的部分。经过黄小姐的说明，咱已经知影当初是另外一个人邀请黄小姐做伙合股开店。
所以咱买当将婴儿当作是黄小姐的合果人。婴儿在煮水的青菜、月龄、甲日子拢是枝，枝的五行属火，水克火，所以婴儿的青菜不但是休憩的情形，也无紧。代表这个婴儿的力量其实真足。婴儿煮水的青菜，绿秀在羡慕。以羡慕来讲，这个人的个性是迄种比较较无老实。有刀救伊的心态，无够光明正大的状况，所以咱会当推断，邀请黄小姐来投资的迄人，无够老实，可能伊明知影这间店本身的状况都无理想啊，也找伊来投资，然后伊在经营的过程中，三不五时啊，也会大主大意，动用店内资金，以少报债，或者是加减啊，贪一点啊。在哩，和黄小姐真困扰。但是呢，这间店会当得到的利润有限，所以这个合伙人嘛无法度为着黄得到上大的利润。问财运的话，用心爱看车财。雷天大壮这支卦内面只有婴儿主水的车财。虽然咱拄只是将婴儿当作是黄小姐的合伙人。但是咱也当将这个财牛看作是黄小姐财运的状况，在车财需求也无紧的状况之下，咱会当知影目前这间店的状况对黄小姐相当不利。官贵代表事业甲管理，二牛寅木的官贵月龄以及日子之间是木生火，官贵需求无紧的情形，而且二牛甲月龄以及日也有因自行的状况，咱会当判断出这间店目前的经营状况是无好的。三牛新土的兄弟，当丑土的兄弟化替神，咱拢讲兄弟当必克财，兄弟除了祖格之神以外，也会当解说成合果人以及口子，根据无同款的条件，都无同款的解说。按照黄小姐的状况来讲。当着化替神的情形，就表示合果人提出伊想要拆股。伫拆股以后，因为经营的理念袂合，发生口子是非的状况就会减少啊。随着合果人会离开，黄小姐嘛想要将店收起来，自然就袂搁再进货做买卖。当然，店内面的财务损失的状况就会慢慢啊减少啊。总结来讲，黄小姐是因为合伙人的邀请才会投资开店，但是实际的经营状况并无像对方所讲的会当轻松得利，因为雷天大壮本卦六冲，就算黄小姐已经真认真奋斗啊，也是无法度挽回这间店衰败之势。相信创业开店做头家是真侪人的梦想。但是，就算你有实力、有经验、有人脉，嘛爱有计划，嘛无一定会当百分之百成功。其中有真侪美角，拢爱小心谨慎。为一开始的资金投入，一直到长期事业发展，拢爱顾虑着。但是，就算是安尼，嘛只是降低投资失败的可能性尔。投资有赚有赔。也是希望大家在投资进程一定要再三考虑。这句话是张先生要问，伊那是要进口国外的海鲜，敢会当得利？咱直接先来看八卦的结果，结论就是张先生无法度透过进口海产来得利。八卦的日子是丙顺年丁酉月，己一日。空蒙是出海，张氏跋着三号币，当初牛、二牛以及五牛变巽为风，细牛在卯木的官贵，月龄是丁酉，酉的五行属金，金克木，月破官贵休求无金，官贵代表事业，但是因为官贵被冲，休求无力的关系，就代表进口海鲜这个生意无好做。佮加上初牛、卯木的官贵，同化丑土兄弟，兄弟克财，兄弟的出现对求财相当不利。
应后者出土兄弟，甲月龄丁友之间是土生金有求的情形。但是甲日子一子之间是火生土，日子来写的关系，应后出土兄弟甲细后卯木的官贵是卯属合，六合的出现会乎张氏表面上看起来进口海鲜是有利的。但是兄弟毕竟是破财之神，三六比这句卦除了本身都有两个兄弟以外，初后卯木的官贵当也是变成丑土兄弟，在这么多兄弟的情形之下，理所当然就会出现破财的状况。因为张先生是要问进口海鲜的代志，这个海鲜就是他的生财工具，所以我们要先看子孙。因为三六比这句卦里面并无子孙，所以咱会当推断，张氏其实也无法度清楚知影这批海鲜目前的状况。毕竟进口海鲜一定要经过一段时间，过程中会发生什么代志嘛，真歹讲。因为同款是要问财运相关的问题，所以用神嘛爱看车载。三爻海水的车载，甲日子忌火之间是忌害冲的关系。将财拢甲冲散去啊！五爻主水的车财，动化之火的白毛，财当克夫，这就表示这批火会有无够新鲜的问题。二爻丑土兄弟动化海水的车财，海水的财爻甲日子一子之间有忌害冲，将财化散的状况，这就代表财运无理想，而且也有兄弟克车财问题。这对想要求财的张氏来讲更加不利。总结来讲，三六比当变巽为风，是六合化六冲，合代表期待，冲代表失望。安尼卦象对求财不利，表示对当初张氏伫别人的介绍之下，听到进口海鲜这项买卖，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是有利的。不过，若是张氏实际去做一笔生意的话，就会碰到各种问题，甚至造成财务上的损失。所以，根据卦象的显示，无建议伊为外国进口海鲜来卖。这句卦是确实想要问，伊若是投资地下机会，敢会赚钱？八卦出来的结论就是，可惜最近的财运无好，家家只会当赚到一寡小财利，无建议伊投资地下机会。八卦的日期是丙戌年、戊戌月、戊辰日，可望是寅卯。可惜跋到天泽里，当初牛、甲子牛变天地皮。细牛在生金的子孙，月令是戊戌，戌的五行属土，土生金。八卦迄一天是木星日，甲细牛的地址同款拢是辛，所以是壬吉辛。子孙旺盛，佮加上月星，加强子孙的旺盛，这就代表靠势求财心切。伊即马真想要趁钱，应牛在卯木的官贵空亡，应牛甲月龄之间是木克土休求的情形，甲日机之间又佫是金克木。日缺的状况，官贵代表失财，又搁碰到空亡，这就表示确实目前对要安怎投资地下机会，一点啊方向嘛拢无，而且伊嘛无家己的主见，基本上拢是听别人报，伊才会想要去投资。应后卯木的官贵空亡，六寿在停下，代表确实可能是因为对这个投资项目无熟悉。所以伊会感觉紧张，心脏内会惊吓。问财运，用神爱看车财，但是天泽里这句卦内面根本就无财爻，就连天泽里当变天地皮，嘛无出现任何的车财，这都已经说明这笔投资是不利的。上好是卖投资，因为这句卦内面不但出现真济爸母，也有真济兄弟。父母代表辛劳，也代表压力，表示确实对投资地下机会这件代志感觉压力非常的重。虽然这句卦的子孙旺盛，子孙成财，但是因为父母生兄弟，
兄弟是祖国之神，是破财的代表，对投资来讲是真不利，所以就算靠势会当得利，数目嘛无济，只会当摕到薄利尔。总结来讲，面对家己无熟悉的投资项目，靠势当然会烦恼、紧张，感觉真有压力。投资除了做功课真重要以外，其实运势加减啊嘛会影响，绝对袂当有只想要靠运气，就会当得到稳定的收益的这种想法。建议大家伫个投资进程，也是爱详细评估，而且上好是经过合法的管道去赚钱，才会当避免真侪无必要的麻烦。以上就是今仔日的实例解剖，希望透过今仔日解说，会当予大家更加了解，要安怎透过易经来替家己指引方向，解读疑问，走入易经的世界，了解卦的运量，掌握家己的命运，让你拥有幸福健康的人生。感谢你今天的收看，咱下回再见。